范冰冰又和宝弟范丞丞外貌轮廓神似，昨他公开撇清私生子传闻。翻摄自网络娱乐频道综合报道，中国女星范冰冰陷入阴阳合约逃税风暴，于两个月人间蒸发。昨更经传她已潜逃到美国，下落不明。北京娱乐圈上周三又爆范冰冰流传已久私德，扬言要验她胞弟范丞丞 DNA， 以此验明两人真正关系。18岁范丞丞是36岁范冰冰的私生子传闻，在中国娱乐圈流传好多年，这回因为她的逃税风波再次被大篇幅披露，因而惹怒中国官方，打算验 DNA。 不过针对恶意造谣范丞丞是范冰冰私生子一事，昨他透过范丞丞反黑组微博严正做出澄清。一，范冰冰于1999年至2001共参演近13部电视剧拍摄，期间1999年第二次参加快乐大本营录制，2000年江苏卫视城市频道的超级震撼 N01 录制，江苏地方台后改名为震撼一条龙，2001年参加凤凰卫视的访谈宣传青春出动等其他行程。 2.1999 年范冰冰拍摄三部电视剧，2000年范冰冰出席沙河王之夜，范丞丞于2000年6月16日出生于山东青岛。范冰冰在如此紧凑的工作行程如何怀孕生子，对于恶意造谣、恶意抹黑、发布不实资讯、随意捏造事实、侮辱诽谤他人、损坏他人名誉、情节严重的情形，范丞丞所属经纪公司将保留追究法律责任的权利。最后希望广大网友不要再恶意造谣生事，请尊重艺人，尊重事实。感谢大家对范丞丞的喜爱和支持。